为了维护道路的安全，林口区公所都会定期针对路树来进行修剪的动作，同时也呼吁民众，如果有发现路树倾斜的情形，一定要马上通知区公所，他们会立即派员进行做处理，早日还给民众个干净的用路环境。林口区内公园绿地相当多，为维护民众及车辆安全，公所定期都会针对路树进行修剪。随着进入防汛时期，公所还加强勤稻树的支架牢固，以防止强风吹断树木，并且在106线道北77等道路，在转弯处及反射镜前，为避免遮住镜面，也进行强制修剪工作，以维护道路安全。区公所在平时的一个维护上，我们有进行一些支架的一个加强或进行一些树枝的一个修剪跟一个整备的一个工作在灾害期间或平时期间民众有发现这个树枝倾倒或者是说这个树枝它有一个掉枝或垂降的一个情况都可以通知区公所来做一个紧急处理公所呼吁民众，若是发现路树有倾斜倒塌的情形，可向公所通报，公所将会派员前往修复，让民众有一个安全干净的生活环境。永嘉的记者林口采访报道。